打击乱斗的是彭正敏。彭正敏在经典赛是3.08的打击率，有三分打点，在小组赛的时候呢是打出过全垒打，昨晚在东京巨蛋打得很出色，3个打数2支安打，1分打点。而且另外两次都是保送上，对，所以要等于是5次上来有4次上。这高球扛向右半边，越过了一垒手 Abreu 的防线，彭正敏打出了这场比赛的第1支单打。中华队在2出局的情况之下攻上一垒。对，他的变化球常常有偏高这个趋势啊，你看这个就是高高的过来，所以啊走内侧，彭正敏由内向外的挥击形成右边方向平飞落地的安打。所以 Bandon 过的球路真的不用啊太害怕的。